请开始。各位教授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报者许佳瑜。我们的组员有吴中耀、林立君、指导老师为陈志良教授。今天我们要报告主题是 Abbott 机器人 CNY70 红外线感测器巡轨机制 LED 阵列显示与超音波避障方法之研究。以上是我们今天要报告的内容。研究动机，在这个追求便利与效率的时代中，越来越多的事物趋向于自动化，好比说许多的工厂都以机器代替人力，进而提高更高的生产效率。而我们选择使用 Abbott 的原因，是因为它的价格较便宜，以及它的功能较为齐全。在2016亚洲智慧型机器人大赛中，有一个比赛项目为 Abbott 巡机，此比赛办法刚好与我们此次的研究极为类似。巡轨机原理主要是利用光反射的原理，当感测器落在白色区域时，则会侦测到一个反射量极大的值。若侦测到为黑色区块时，则反射的值较趋近于零。而我们所使用的硬体为 ICCI CNY70 巡线模组。超音波感测器侦测障碍物方法。超音波测量距离的方法是以发射端发出音波至障碍物反射到接收端所花费的时间，经由这些花费的时间，可计算出超音波与障碍物之间的距离，而推导出下列的公式：距离等于当时因数成像所花费的时间除以2。以下为超音波感测器的基本规格：工作电压为5V 的直流电，测量角度为30度，测量范围介于3到400公分。LED 阵列显示，我们运用的是 A03M LED Matrix 8x16 LED 阵列面板。以下是它的基本规格。我们可利用程式设计红外线遥控器或者是 2.4G 蓝牙连接，将我们所想传达的字元或者是表情传送到面板上。研究目的，我们想借由 A03M CNY70 感测器以及米 ultrasonic sensor 来研究出各种轨迹线以及障碍物的避障研究方法，并借由 A03M 借由此面板将我们所想传达的讯息可以显示在面板上。专题分工，程式撰写主要是由吴中耀负责，而我负责组装的部分。摄影及测试分析主要是由林怡君来负责。文献探讨 CNY70 的内部架构，红外线发光二极体，当 PN 两端外加顺向偏压时，会发出一个波长为800纳米的红外线不可见光。光电晶体是一个对红外线波长极为敏感的光侦测元件。光滤波器可用来加强光电晶体看杂讯的功能。超音波种类主要分为4种。第一个为单一发射型，常见的应用就像是超音波驱虫这样。第二项为双头发射型，发射器当中间有障碍物时，发射器发出的音波会因为障碍物而折射回发射器，而中间只剩下微量的超音波可以传送到接收器。第三个双头反射型，发射器发出音波到障碍物反射到接收器。我们此次的研究就是运用双头反射型来测量出障碍物与超音波之间的距离为何。第四个为单头反射型，它的原理与双头反射型极为相似，只是它们差在说它的发射器与接收器为同一个个体。研究方法，第一个，我们必须先找出5颗 CNY70 分别对应的接角。我们让接角我们预设接角为 pin14 到 pin18。我们可利用程式设计来给定这5颗 CNY70 不同的数值，将它们放置黑线上侦测，让它们所
输出的值可以显示在表情面板上，我们可从表情面板上所显现的数值来判断出这些 CNY70分别对应的接角为何。第二个为我们初步规划的寻迹方法。若我们的感应器侦测到为黑色线时，会回传一个数值1；若为白色区域时，会回传一个0。而我们接下来会以图形的示意图来向大家说明我们的寻迹方法。当我们中间那颗 CNY70位于轨迹线上时，为我们的理想状态而进行直走的动作。若中间那颗 CNY70产生较小的偏移量时，我们可利用 PD Control 来进行一个小动力的调整，使它右转或左转，回到我们的理想状态进行直纵。若我们遇到直角弯时，可能会产生较大的偏移角度，我们必须使用 PD Control 的大动力来调整，使我们的CNY70可以维持在我们最佳的理想状态上。那个颜色是怪怪的，投影片对。寻迹接下来红黑色，那我看起来，或者我眼睛不好，看着那红色。投影机不好。接下来我要讲的是寻迹方法的流程。我们中间那颗 CNY70，因为程式设定，我们可以知道说它的接角为 port 17，而我们必须先判断 port 17是否位于我们的轨迹线上。如果它在轨迹线上时，我们会进行直走的动作；如果它不在轨迹线上时，我们必须找出到底是哪一个接角位于轨迹线上，而给它一个大动力或者是小动力的调整，使 port 17的 CNY70能继续维持在轨迹线上。研究方法第3，实验于各种不同曲度、角度的寻迹运动方式。4，进行最后寻迹方法的程式修改与测试，使寻迹更加稳定。5，超音波感测器侦测障碍物的测试。测量范围最远可到400公分，若小于400公分时，我们可利用超音波来侦测障碍物与我们之间的距离为多少。当我们发射出第一次的超音波讯号时，我们还没接收到第一次的回音，超音波就又发出了第二次的讯号。但是在发射出第二次的讯号的同时，它却接收到了第一次回传的回音，这样子我们所侦测的距离就会有误差。为了避免这样子的误差发生，我们在程式设计的部分必须以0.3秒的方式来避开上一个回音，这样才能使我们的超音波能更加精确的侦测到距离。以下为我们超音波避障的流程图。超音波若小于我们一开始所预设的最短距离时，超音自走车会进行避障的动作。而避障完毕后，我们必须侦测 CNY70模组的任意颗光感看到黑线时，执行我们一开始所给定的动作进行寻迹的部分。预期进度。我们会花费2个礼拜的时间收集资料及选择使用的材料，再花费1个礼拜的时间将我们机器人雏形设计出来，并实验5种以上不同类型的轨迹线，例如说钝角、锐角或者是属线的部分。而属线的部分我们会以有线状态机来设计，并寻找出超音波感测器的最佳感测距离，并参加2016亚洲智慧型机器人大赛。预期结果让面板显示出我们所给定的讯息，在找出不同轨迹线上的最佳寻迹方法，以及超音波感测器的最佳感测距离。专题实务贡献与价值，期望运用于2016亚洲智慧型机器人大赛 F 和寻迹竞赛中，并夺得佳绩。未来在业界的应用，可将此寻迹与避障方式应用于餐厅、企业办公室、工厂或者是艺人，好比说可以运送文件或者是腰带，工作者的工作量会因此而减少，而增加它的便利性。以上是我们的参考文献，谢谢大家。好，谢谢他的报告，请老师问问题。我有3个问题，一个建议哈。建议是
名称太长了，专题的名称太长了。第二个，你的那个专题里面 LED 的作用是做什么用的？说老师，你指的是那个面板的 LED， 就是这 LED 阵列显示就是那个面板，它是一个 LED 的面板。那我们可以利用程式设计来让它显示出我们要让它显示的数字。可能是因为它已经可以自动寻迹了，又可以自动避障，你还要它显示什么东西？就是可能你要传达什么资讯，就是比如说那个我们刚刚比喻的那个亚洲智慧型机器人大赛，它的项目其中一个是数线。那数线它把数几条线的数值记录在这个面板上面，它就是一个记录的作用。或是你运送货物时，你要传达什么讯息给接收者，也可以显示在这个上面。那再来，你的马达可以逆转吗？马达可以逆转。那你如果马达可以逆转，你是不是你要回转或者是要转圈的时候，不是可以一个前进一个后退，会转得更快吗？是会转得更快，但它的回转，它旋转的角度有可能会扩大，所以我们利用 P Ctrl 跟 D Ctrl 来控制它马达正转跟逆转的力道。那第4个问题跟前一组第8组有什么不一样？我们所使用的感应器不一样，然后我们的他们不能传达要传达的讯息，就是没有那个 LED 的面板。好，那根据您刚刚列的分工林军是要负责测试跟分析嘛？那您说明一下，你准备要测试什么，要分析什么？就是我们在数线的时候有遇到一些问题，然后我们用那个有线状态机，就是利用最旁边的2颗红外线感测器，然后第1颗跟第2颗侦测到黑线的时间差，如果在我们设定的时间以内的话，那就表示它有经过一条线。然后一开始我们是用，如果让5颗红外线感应器都在黑线上的话，就是让它经过一条线。可是因为这样的话，它会一直侦测到那条线，所以它面板上面就会一直增加数字。所以后来我们就用有线状态机这个方法。那你是准备要分析你要准备分析什么数据呢？就是在跑道上面跑的时候有错误，然后所以我就分析它是怎么错的。我也是有个建议那个 A 码可以补一下 A 码，不然有时候再找哪一个问题，就哪一页要问的时候比较不好问那我要问的是，刚刚那个有说那个距离超音波的距离是速度乘以时间就这么简单。可是万一车子有速度的时候呢，那有修正吗？就说你车子本身有速度要怎么修正？就说你刚讲那个 S 等于 VT 是应该是固定的如果你现在车子有速度，那会不会有误差？用这样的一个公式去写程式，会不会产生很大的误差？如果是速度快一点的时候，不会，不会可是我们在跑的时候就有速度。所以你刚刚的公式是用很简单的 S 等于 VT 这样。刚刚超音波的超音波的距离你刚刚超音波的距离不是写说是速度乘以时间而已？除以2。对，要除以2而已。所以有没有考虑到车子的速度？因为我们这个只是模拟，那我们用0.3秒来模拟，我们用0.3秒这个闭回音的0.3秒这个闭回音的这个程式设计，那它车子的动力在这0.3秒并没有办法说跑到很远，所以这个所以0.3秒是去计算出来的。对，考虑到车的速度这些计算出来的。对，还对。车速跟声速怎么比对，所以一定有误差嘛。那个误差是可以忽略的嘛。对。越一凹越装懂。误差别误差。
问一下哦。然后语言老师一下就把它点出来了。好了，第二个问题是刚刚3秒是避我自己的回音。对。为什么要避3秒？跟申诉有关。这个上回答完了。再一个问题啊，刚刚那个你跟第8组的差别，应该是说你们用的控制的方式是都一样吗？如果这样的话，写的你哪一个的，就是用 PD 吗？还是 PID？ 就是 PD 啊，他们也是用 PD 吗？不是的哈所以你们应该影响比较大的是你控制方式吧？应该不是那个面板我们要修，他们在直播要修面板可以装上去，应该也可以修啊。所以是差在你们觉得写的会比较准。如果你现在写的准确度就是会比较准，行期会比较准确，你们的会比较准吗 ？PD 常用的，所以你的控制方法会比较准。因为 PD 都没有讲这怎么样，你就直接讲一下就过去了。没有讲 PD 是都没有呢，都没有讲呢。你们的控制方法 PD 怎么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控制啊？就是用 KP 跟 K， 就是 KP 就是用。不要理你们老师啦。就是 P control 就是我们它光感偏移的角度。P control 就是我们如果它光感偏移循迹线的角度如果没有太大的话，那我们就可以给它一个 P 值，让它用比较小的动力校正回来。那 D control 就是如果它是校正的时候，当进入到下一次的循迹的侦测时，它下一次的轨道还是继续偏离，那就是再给它一个更大的值，让它可以校正回来。主任，我想要讲的是说，这个才是你这个的重点。你刚刚讲的都不是重点啊。比如说修那个荧幕那个谁都可以修，那个不是重点。现在重点是说你的行机跟你的臂状是怎么样才会准确，才会正确，才会行机行的就不会误差，这才是你的方法的重点。可是听起来都是这些都没有讲到，都一直在讲很空泛，老师让我们在就讲很外表的东西啊。其实下次应该是重点讲你的贡献，你的比如说写行机会行的比较准确，比赛一定是有一个方法在听别人的但是听了2组都还没听到说你用什么，像昨天那一组也是没有说他是用什么方法可以比较准，所以你刚刚这样讲是有讲出来，但是里面刚刚报的时候里面都没有。好，我问一下，真的都很空泛的，2组都没有具体那其实你们应该很具体，就是你们要参加2016嘛那2016的题目应该还没有出来嘛？已经出来了吗？有公布。有公布的话，那为什么的话，在你们的报告里面的话，不针对2016的话，它的轨迹的话，到底怎么运作的话，去探讨这一个问题，对不对？现在你们具体了，应该的话就会具体的话，我应该要怎么做？因为你们2个题目真的都很空泛。都是有那些感测器啊，有可以做什么避碰啊，什么测距，好像都是2个题目都是大概是这样而已。但是你们既然题目都出来了，应该很具体的话，我要怎么完成？应该是可以的话，很具体去完成嘛，对不对？可以至少的话，可以先预估一下我应该要怎么做。好 ，OK， 好，提供这个意见的。好，那谢谢第9组同学的报告。